家都想看的小猫车完整介绍，今天来安排。进门的踏步我做了一个掏空的设计，这样下面的话也能放一些鞋子，然后上面放拖鞋，就非常方便。门旁边的鞋柜呢，我就取消了它的那种45度斜角柜的功能，直接就变成了储物柜，这样放一些常用的物件都是很方便的。这边还有一个小抽屉，放一些工具啊、遥控器啊。下面它其实有这样一段距离是空的嘛，然后也可以用来放一些拖鞋或者一些夏天穿的鞋子，都是可以放得进的。车子进门右手边的这个台面是我要求加宽的，然后现在放这个饮水机是正好的。这种速热的饮水机1-2个人喝水是非常方便的。这边就钉了2个挂钩，用来挂一些钥匙呀、口罩呀，都很方便。上面这也是一个小的储物空间，就放了一些小东西。欧式门上的垃圾桶一般都不太常用，大多数车友其实都把这里当做一个工具箱来使用。然后我现在是基本上是空的，回头可以放一些常用的电源线呀什么的。车门的上方是整车的这个控制面板。现在的车呢也有很多这种电子触屏，但是呢，同时呢，它会加一个这种机械式的按键来做双保险。我这辆车就没有电子触屏，就直接是这种机械式的，因为它出现这个状况的概率要低一些，其实也是蛮好的。但是因为这个显示屏像库仑计呀，然后这个水位表啊都是有这个灯光的，所以加了这样的一个盖子。我们现在开一下车里的灯吧。整车我是一个很经典的纵床布局，只不过是比较规矩的、方方正正的，然后做了一个1.1米的床，不是太宽，但是它就是比较规矩，长方形，然后这样定制的床垫也放得很整齐，所有的窗户都做了加大。整车的内宽是2.22米，然后额头床应该是有1.6米、1.7米的这样的一个宽度，所以正常睡2个人是没有问题的。当初要额头床也是想着万一有朋友过来或者家人都可以睡，然后平时的话也可以用来作为储物。额头床2侧附近，它因为额头的这个设计有一个弧度，所以这边还有一个储物空间，旁边就是车载的这个音箱。这边其实行车的时候不建议放什么，但是比如说晚上可以放一些这个随手的小东西啊什么的，还都是可以的。这边是对称的。操作台这边按照我自己的生活习惯重新做了一个布局。左侧有一个拓展板，可以延展开来，这样整个操作区域还会扩大。这边是抽屉，然后右侧是双冰箱的设计。英德尔是老牌的这种车载冰箱，质量还是可以的。然后它是可以温控，所以2个冰箱的话都可以作为冷藏来使用，也可以一个冷冻一个冷藏，随心来调节。台面上方就给蒸烤箱留出了一个位置，因为这个不是车上专用哈，所以它也会有一些异响的问题，所以加了这样的一个固定的这种伸缩带。上方是这样的一个拉门，做了一个置物空间，简单收纳一下，然后放个锅具什么的都是很好的。然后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些东西一定要固定，不然有可能这个产生晃动或者其他的这种异响，而且如果晃动比较大，还会影响这个拉门的使用。整个操作台上方的这个吊柜也是蛮大的，然后里面我用来做一些收纳。之前有朋友说为什么要买这么多收纳盒，因为我比较喜欢喝豆浆，然后煮粥什么的，我觉得五谷杂粮还是分类收纳比较好。然后这边呢，就也可以放一些锅具啊，然后一些比如说零食啊，各种收纳，还没有完全整理好。但这个收纳盒是真的尺寸刚刚好，它就可以更好的去固定里面来放的东西。大家都说我的车很有特色，但我觉得真正有特色的可能就是这一个区域，也是我花的心思最多的地方。